今天下雨啊，马上又要下班了，这是我露脸的第3期节目。反正每一期都会留下很多后遗症的问题，因为上一期很多人说我络腮胡比较多吧，就是有人都请我去成都商 K， 他说请我去当少罗，我想说我是直的啊，所以今天我就把络腮胡还有胡须剃掉了。然后今天刚好修到一辆面包车，我们又可以来谈一下机油的问题，这一次我们就简短一点。然后我现在看视频的话，应该眼睛能看到那里。顺便我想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新宝贝，我还没有拆。为了以后更流畅的给大家就是拍视频或者干嘛，其实我觉得我说话还是有点功底。我的一个朋友内蒙古的，他给我推荐了一个提词器，我买了，现在没拆。这一期我们就先不用了，直接进入正题。今天的这个案例，我觉得非常值得各位老师观众学习。首先来说一下，这是辆长安欧诺 S， 然后用车一般都是后半夜，每天通勤的话是100到150公里。这3-4年都在我店里维修，因为它是消杀公司，所以都是后半夜，酒店忙完啊，除一些蟑螂、灭一些老鼠之类的，大概是这种范畴。我的建议是5000公里一换啊，它换的是矿物油，它最多它基本上是6000公里换，就是超1000公里。现在是20万的状态啊，油底壳里面可以看到还是有少许的油泥沉积。无图问真相啊，我们来看一下真正表现。199407。首先来说一下矿物油它超公里数的危害。首先第一点很重要，我个人觉得吧，润滑能力会急剧下降。但是这种发动坤它是低温发动坤，而且转速不高，又不是涡轮机，所以用你会觉得凑合，最多可能就油耗增高，没什么动力，但是一般人不怎么会感觉，因为拉货。然后第二点就重中之重，可以看到整个油底壳呢，这里稍微轻度一点，本来按正常的油底壳它是金属的原色，就铝白色，这里浅一点，这里深一点，因为油都是沉在这里的，它里面非常的多油泥，所以就到第二个原因，它不具备清洁能力，然后就会沉底。因为这个可能也是翻砂的吧，它有很多颗粒一样，就附着在上面，形成油泥，再形成积碳一样的颗粒物。你看，它一点一点的，跟石粒一样。然后我再来说一下矿物油，特别是一些你没听过的牌子，它一般都是回收过的旧机油啊，重新过滤，然后再加添加剂上市，就跟我们吃的那种老油一样。你觉得这个油会好吗？所以我还是那句话吧，你像1年保养一次，我个人建议大家还是用全合成的，保养也不贵，300到400块钱能管1年，也就1箱油的钱。如果实在不行，大家可以网销机油，的确能便宜，只要你动手能力强，会有甄别能力，也不错，有动手乐趣。这个沉底已经很严重了啊，黑色素附着在那里面，所以车龄越大它就越黑，排气管就越松，一点都不会错。这个里面有代表的这个机体里面其实也有，不过会轻微一点，因为这个是最底部沉底嘛。这个上面还是金属原色。你比如果你用这种全合成 0W20 或者是美孚，一点问题都没有。所以矿物油就是矿物油啊，在我店里只给面包车用。人要爱车其实挺难的，特别是面包车，在一些人的眼里可能就是牛马啊，我给他用50块钱100块钱的油就行了，别人面包车也是这样用，所以会有一个从众的消费心理。我还真没见过哪个客户说给发动机加个美孚给面包车的。所以发动机机油最怕的是什么？氧化，然后没有清洁能力沉底。你像有些机油它1年之后放出来，他说我的机油跟金黄色跟食用油一样，他很开心，哇，这机油很强。好的机油放出来一定是脏的，哪怕是第2天第3天，因为它有清洁能力。那更不用说那些性能啊，你多少转闪点高温剪切值多少，那个更达不到。所以没有假机油，只有虚标油，就是说它的数据达不到，大家一定要记住。然后我们再来说一下机油渠道吧。你像并不是每个人都干过修理厂3个月，有绝大部分人就是网购机油的啊，他一般的话会去京东上面买。在第1期录视频的时候，我看到过这么一个评论啊，有一个传奇的老司机观众，他是北京的吧，他要去海南旅游，他自带了机油来我这里保养，然后保养的时候，其实我就发现那个油泥比较多，他是在网上自己网购的机油，他说100多还是多少，然后的话在海南返回北京的路上，跑到贵州吧，
发动机直接抱轴拉瓦还是干嘛，然后拖到湖北去修。所以的话，机油这个东西，很多人买第一次、买第二次，就感觉家开着还可以。但是机油摧残发动机，它是个长期的过程，它可能需要时间，2年3年，你就慢慢的会发现里面会沉积油泥，然后慢慢的开着，感觉车子，因为有些人对车不敏感，比如有些人一踩油门就喷，有的人踩油门就没事，对不对？然后你开着，其实感觉不出特别多的问题。用我们老家话来讲，这个就叫做看木，就是比较呆的意思。但有些人如果一换到假机油，他就知道我操，这机油踩起来好像有点不太对劲，发动机不太对劲，那我就直接把它换掉。网购机油是可以的，我个人推荐是什么？比如京东自营，但是负面评价也有，就是说有的人说买到假的，但总归来讲，人家销量这么大，应该是没有任何问题。其次的话，就是美家俏的旗舰店大家也可以买，但是的话我不怎么推荐啊，因为它比我们线下还要贵，所以我在想会不会有一个可能，就是他们的油放在那个上面，只是想展示它的价值，就品牌价值，这个油值那么多钱，真的不夸张啊！我看有的油一升金美孚，就是那些金美孚分好多种，超金还有金美孚，有的甚至要200多块钱一升，有点离谱啊！因为油在我们国内是最贵的，你像嘉版啊、美版啊，还有一些港版啊，那些就俗称的水油就非常的便宜，你就4升5升才200-300块钱，所以这个诱惑就非常大，看大家怎么取舍。当然，如果按照我个人啊，我还是建议大家去线下维修、线下保养，找一家自己靠谱的店。为什么呢？出了事最起码有人受着。你比如4S店，它虽然贵，但是最起码会靠谱一点。然后一些大的维修店，就你出了问题，它店在那里现在是有售后的啊。你就比如各位老车观众，如果你们来我店里出了事情，我不说我有多大的一个流量吧，那别人在网上抨击我，对不对？我不可能避而不谈，我肯定是要给你们售后的，所以一定要找一个负责任的地方啊，大概就这个意思。其实我跟大家一样，也天天上班，你们最起码有假放，我基本上是不放假，而且有的时候还有另一层身份，就干过3个月大会主。我每天的生活会比较充实，基本上都是7点下班，有的时候更晚。人的想法应该都会随着时间去改变的吧。你像我现在每天最期待、最快乐的事情，应该就是下班。今天待遇还高一点啊，有车子开。以前都是开电瓶车，因为今天下雨呢。最快乐的时间是什么？家里有饭，然后老婆孩子等着你。因为现在还有个小公主，啊，所以每天会有期待感，因为一天一个样嘛。然后的话，就听着这个宝华维健，点着一首自己爱的歌曲，再在这个回家路上。马上就要回家了，各位老七观众，你们吃了晚饭没有？再见。